料作为一种重要的基础材料，日常生活中随处可见。塑料污染的本质是塑料垃圾进入到土壤、水体等自然环境中且难以降解，带来视觉污染、土壤破坏、微塑料等环境危害。但现在清华大学研究团队利用一种廉价的工艺，将一种常见的塑料转化为有用的材料，这使人们对将来能够大规模将塑料垃圾转化为有价值的产品充满了希望。大家好，欢迎来到星球热点，国家大事从不缺席，舆论场中抽丝剥茧，聚焦独家中国资讯，点赞加关注，带你用不一样的视角读懂中国故事。1959年，瑞典工程师古斯塔夫·图灵为减少砍伐、维护森林生态环境，制作了一种轻便、耐用、成本低且能重复使用的袋子。自此，改变全球生态消费的塑料袋就诞生了。虽然塑料袋确实为人们的出行和购物提供了很大便捷，不过已故的图灵或许怎么也想不到，塑料袋仅仅被发明的60余年后的今天，方便人类的同时，它却给地球带来了前所未有的压力。从塑料瓶到外卖餐盒，无论是办公桌还是梳妆台，亦或者厨房里，塑料制品在人们生活里无处不见。当然，有些塑料制品可重复使用，不过目前更多的塑料制品只能提供一次性使用，比如餐盒、包装袋等。据发表在美国科学进展杂志的一项研究，2015年全世界生产的塑料超过4亿吨，其产量是1998年的2倍以上。此外，现在地球上大约有70亿吨塑料被废弃不再使用，其中仅有9%被回收利用，大约12%被焚毁，而剩余50多亿吨塑料将被填埋或者丢弃在自然环境中，等待自然分解。不过，按照这个速度发展至2050年，还没等到塑料自然分解，地球上就将有130亿吨塑料垃圾，蓝色星球很有可能变成塑料星球。由于塑料自然分解的过程非常漫长，所以除了那些已被焚毁的塑料，上世纪50年所生产的全部塑料至今仍在我们身边。对此，作为该论文通讯作者之一，佐治亚大学工程学副教授詹娜·詹贝克表示，大多数塑料无法生物降解，所以人类丢弃的塑料垃圾可能会成百上千年地伴随人类。联合国数据显示，全球范围内的海洋垃圾中有70%到90%是塑料制品，凡是人类涉足过的地方，连北极、珠穆朗玛峰等极地也存在塑料垃圾，甚至除了生物乃至人类体内也有微塑料成分。塑料垃圾会对地球生态影响的严重性不言而喻，因此如何将塑料垃圾变废为宝是当下科研的焦点。由中国清华大学化学系副教授、博士生导师段浩红领衔的科研团队最新研究提出一种以电化学升级回收塑料的可持续解决方案，可将塑料回收转化为价值更高的化学材料和氢燃料，从而有助于管理塑料污染，并具有清除塑料垃圾变废为宝的应用潜力。相关研究成果已在国际学术期刊《自然通讯》上线发表。该科研团队通过使用地球储量丰富的镍基和钴基催化剂，在室温下促进聚对苯二甲酸乙二醇酯 PET 塑料转化为价值更高的产品。这种催化剂达到高效升级回收和高产物选择性，使得产物容易分离。经过电解和产物分离，科研团队将1公斤固体塑料转化为具有商业价值的固体化学物质，如常用于饲料的二甲酸钾以及氢气燃料。与传统的塑料升级回收技术通常需要高温加热，过程中还会产生复杂的混合产物，且分离它们代价高昂相比，最新研究成果的应用具有经济可行性，评估其升级回收一吨塑料垃圾的净收入约$350。电催化已经在各种有机化合物的高效转化上取得很大进展，不过将 PET 废弃物电催化转化为有价值的产品在很大程度上未得到探索。段浩红对媒体介绍说，科研团队在这项工作中提出了电催化废弃 PET 塑料升级再造的新策略，验证了由废弃 PET 制备高附加值的对苯二甲酸、二甲酸钾和氢气反应的可行性。通过工艺的整合以及产物价值的提高，使得该电催化 PET 升级再造策略具有潜在经济可行性。此项研究中，研究者展示了一种电催化策略，
在氢氧化钾电解质溶液中使用双功能钴镍金属基电催化剂，将 PET 转化为具有高附加值的二甲酸钾和对苯二甲酸的商品化学品，并产生副产物氢气。具体而言， PET 在碱性溶液中电解得到包括对苯二甲酸和乙二醇在内的单体，乙二醇在电解槽中通过阳极钴镍金属基催化氧化，以大于 90% 的选择性通过进行 CC 键裂生成甲酸盐，同时在阴极同一催化剂上产生氢气。最后甲酸用作 PET 电解质的酸化剂，用于对苯二甲酸沉淀和过滤再生，所得液流通过浓缩和结晶转化为固体二甲酸钾。此项研究工作可能为从塑料废物中制备增值商品化学品和清洁氢气燃料的盈利性和可持续发展开辟一条途径。科研团队通过研究和实验发现， PET 的聚酯结构使其可以很容易在碱性电解液中水解为对苯二甲酸和乙二醇，这一过程有望与电催化氧化裂解耦合，实现从 PET 制备高价值化学品。基于此，研究团队以二甲酸钾作为中产物，降低分离成本并具有高附加值。据了解，二甲酸钾具有生物活性，能抑制大肠杆菌、沙门氏菌等有害微生物的繁殖，可以促进动物生长，是一种被多个国家批准用于替代动物饲料抗生素的商业化学品。随着中国采取立法手段禁止饲料添加抗生素，二甲酸钾在国内具有广阔应用前景。每一项科学技术从诞生到工业化都不是一蹴而就的，段浩宏坦言，在最新研究工作中，科研团队首先证明 PET 塑料升级回收工艺的可行性，也意识到亟待解决的多个问题。一是流动电解池的设计和优化，这是从实验室规模迈向工业规模的关键步骤。二是分离纯化工艺的优化，通过提高产物收率进而增加收益。三是高效催化剂的开发，提高催化剂的选择性，降低成本。我们希望通过不断的优化催化剂、反应器、工艺条件等，从而增益降本，最终实现废弃塑料资源转化的工业应用。 PET 塑料主要用途是饮料包装和织物，如常见的矿泉水瓶等，也属于白色污染的一种。目前 PET 年产量为6500至7000万吨，约占总塑料产量的17%，仅次于聚乙烯。因此，针对废弃 PET 塑料升级回收是十分重要的科学和社会问题。不过，对于如何提高塑料废品催化反应和整体工艺方面，仍有许多挑战需要克服。正如段浩宏所说，任何一项科学技术从研发到实现工业化都有一个漫长的过程。关于 PET 升级回收的下一步研究，段浩宏表示，我们下一步将开发更高效的反应器，用于规模化的 PET 升级回收，开展低成本塑料单体回收工艺，发展 PET 转化为其他高附加值产品新路径，同时挑战更有难度的聚乙烯等塑料的催化转化。段浩宏透露，科研团队未来几年的攻关目标包括合成高效催化剂，深入研究反应机理，开发新反应路径，以及设计与优化反应器等方面。同时还将积极与中外研究团队和相关企业建立合作关系，推进 PET 塑料升级回收工艺的规模化应用和长期稳定性评价。段浩宏是清华大学化学系教授、独立 PI、博士生导师，2009年于北京大学获学士学位，2014年于清华大学获化学博士学位，2015至2018年在牛津大学化学系从事博士后研究，2019年加入清华大学化学系，入选海外高层次人才计划青年项目。研究兴趣包括纳米催化、电催化、生物质的催化转化和土壤重金属污染修复。近几年致力于解决塑料、生物质等碳资源的化学循环和高值化利用问题，开发光电驱动的绿色催化方法，基于对反应机理的基础研究，发展新型电催化剂和高效反应装置，在温和条件下将废弃塑料和生物质等碳资源转化为高附加值化学品，并将上述反应与电解水质滤清过程耦合，对推动化学品绿色合成和碳中和具有重要意义。好了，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还知道哪些塑料分解途径？欢迎在下方留言分享。如果你喜欢小编的影片，还请大家多多点赞转发，让更多的人一起见证中国进步。关注我的频道，这样既能回顾往期视频，又不会错过之后的精彩内容。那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